我是将军府丢失17年的亲生女儿，却被杀猪匠养大。就在1月前，我还在自家猪肉铺子里卖肉，几个士兵装扮的人来到铺前，二话不说将我带走。我爹抄起杀猪刀，追着我坐的马车狂奔，足足跑了2里地。后来那些人下车跟我爹说了什么，又给了我爹1大包银子。我爹没要，但他也不追了。我远远透着车窗瞧他，平日里5大3粗的男人竟然偷偷抹眼泪了。我被带到一个县城的大庄子关着，当夜便被一个老嬷嬷伺候着洗了澡。他看了看我又胸上的胎记，转头便出去。没过几天，便有一个管事模样的老者来了，瞧见我，那是一个热泪盈眶，哭喊着叫我小姐。这下我才得知，原来我是将军府走失多年的女儿。17年前元宵佳节，我娘和我爹带着1岁的我去看灯会，却没成想一个不留神，我便丢了。那时候我爹还不是大将军，是个巡防城门的小官，人威势薄，便寻我不得。没了我，我娘忧思度日，没几年便别看他小，这可是我阿爹找了全镇最好的铁匠为我量身定做的。锋利到那猪大骨轻轻一砍便断，我上前一把拉开小厮，在他惊恐的目光里，哐哐几下就将那朱红色的大门劈开了。小厮显然是被我的彪悍吓住了，看看我又看看我身后的许伯，说话直抖。这大小姐，许伯却很是镇定，看着我满眼自豪，像将军大将风范。后又想起我是女子，此话略有不妥，轻咳2声一掩尴尬。我推门而入，大门在我一顿暴力劈砍下，本就破烂不堪，线下被我一推，轰一声倒下，木屑灰尘满天飞。没了门，我这才发现门后原是有人的，而且还是一大群人，有丫鬟有小厮，其中还有个穿着华贵衣裙的妇人，个个脸色惨白，一副惊吓过度的模样。许伯被突然倒塌的大门吓到，焦急走近询问：大小姐，你有没有受伤？那个妇人听见许伯的话，似是确定了我的身份，变换了脸色。
许博言外之意就是我亲爹不在，这府里我就是老大，想干啥干啥。我听懂了，招呼了崔姨娘和那小孩就埋头开吃。被一番尊卑论提醒，崔姨娘脸色很不好，不悦看向许博。可因着许博是将军，都要敬上几分的府中老人，她也只能幽怨地看许博几眼，做不了什么。我吃得开心，这大户人家的饭菜就是好吃，尤其那道烧鸡翅，味道极好，我吃得停不下筷。那小胖子也喜欢，看了看我，加快了进食速度。在我行动迅速地夹走盘中最后一个鸡翅，他闹了脾气，将一盘青菜掀翻在我身上。崔姨娘低头训斥，却掩不住那高高上扬的嘴角。雨儿不得对你长姐无礼。小胖子名叫谢雨，一向要风的风，要雨得雨的混孩子，混惯了哪里听得进。趁他娘不备，又将面前的米饭朝我丢过来，嗓门很大。这府里所有东西都是我的，你一个乡下人竟敢跟我抢，语气霸道，用词粗俗，一个仅5岁的孩子是想不出这些话的。中间还夹着丝哭音。子渊说的我亲娘，全名叫傅子渊。接着又一声哭嚎，把我吓了一跳。女儿啊，爹找你找得好苦啊！边说边将我抱得更紧。我双脚离地，被他像勒小鸡儿似的勒在胸前，无法呼吸。还是陈伯发现我被勒得满脸通红，出声提醒，将军爹才松开我。我赶紧呼吸几口，感叹活着真好。第二讨厌的是老家住隔壁的李翠花，第一讨厌就是别人说我黑。小时候跟孩子们玩扮新娘，我想当新娘，结果他们老让我当驴，说什么只有驴子才是黑的，新娘是白的，抗议不成，我只能眼睁睁看着李翠花当新娘，我当驮着她的驴子。长大了，李翠花还常拿这事来笑我，线下又被戳到痛点，我怒了，你才黑，我不可。
们哪里见过这般锦衣，五官硬朗，肤色却略原以为孟家书香世家肯定会喜欢知书达理的儿媳妇，这门亲事没那么容易说成，可没想到孟府竟一口应下了，我很是开心。可还没等开心2日，孟夫人又遣人来说是长子对这门亲事颇为不愿，
钱，让你在地下也能吃到。我抢话回道，言语直白不绕弯，怕他不信，我还拍了拍胸脯保证。我谢娇娇一言既出，我突然想不起后面那句话是什么，胡乱说了句10条驴都拉不回来。这下不仅孟子叔笑的日子，亲爹也找人看了，说是个一嫁娶的好日子，还有3个月才出嫁，时间还算充。小姐好福气啊！公公走后，已经明白事情原委的让身旁嬷嬷往里倒滚烫的开水，旁边的公公视若无睹，面上平静却攥白指尖的孟子。
我顿感不妙，